生没出息。就让这大雨全都落下，就让你看不见我脸上的挣扎，都结束吧，说心里话。那个最自私的人是你吗？难过只写在我手机，真的还需要你忘记？都快走吧，我晚点就回家。存在的平行时空里，没有海洋，没有陆地，只有铺垫般的雨滴。雨滴落下的声音，有种寂寞的频率，声音可以融化掉所有情绪。抖音。